再来练一下因式分解。我们可以观察到，这个式子中有正的，有负的，而且正的有1、2、3、4项，负的有1、2、3、4，也有4项。那么说明我们可以让其中的一个字母等于1，因为这里都是平方，所以我们就让 a 方等于1。此时往里一带 ，b 方、c 方和它约掉 ，b 方和它消掉，还有这里是1和1消掉 ，a 方、c 方和 c 方消掉，它们都会被消掉，所以原式就等于0。那么就可以说明 a 方减1就是它的一个因式，而且这是一个轮换对称的式子，所以原式等于 a 方减1乘 b 方减1再乘 c 方减1。那么这3个就都是平方差公式 ，a 减1乘 a 加1再乘 b 减1乘 b 加1再乘 c 减1乘 c 加1。这是第一题。第二题还是以平方为整体，所以我们就可以 a 方它等于几呢？都是正的，一般来说就会是一个-1。比如说如果带-1进去的话，负的 b 方 c 方和它消掉，负的 b 方和它消掉，负的 c 方和它消掉，-1和1消掉，所以 a 方等于-1，原式等于0。有因式定理就可以得到原式等于 a 方加1，是它的一个因式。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平方为什么可以等于-1？一会儿我就讲了，它们又是轮换对称的，所以 b 方加1和 c 方加1同样是它们的因式。但是这个时候，有的小朋友可能要问了 ，a 的平方它是具有非负性的。我们学平方的时候，经常会通过非负性来做一些题，比如说什么 a 方加 b 方等于0，那啥意思啊？就 a、b 都等0呗，这就是它的非负性。但是这里 a 的平方等于了一个负数，它的问题在哪里呢？ a 方为什么可以等-1？其实问题在我们用的是式根法，这个我在之前的视频里讲过。它既然叫式根法，说明它只是一个方法，也就是我们找根的一个手段。我们可以把 a 的平方看作一个大 A， 此时大 A 等-1，能让原式等0，根据因式定理就可以得到，这是它的一个根，这是找到根的方法和手段。我们并不需要管 a 方它是否能真的等于-1，我们只需要管 a 方等于-1时原式等0，那说明 a 方加1就是一个根。还有，我最后提一嘴啊 ，a 方等于-1这个方程，在你们一直往后学很后面的时候，它是可以成立的，记得点赞哦。